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西西，我是乐乐。今天呢是母亲节，我妈妈现在还没有起来，我们去偷偷的给她准备一个礼物。妈妈，要不带你去个地方，给你个惊喜。这是下马，我才不去呢。给你这个吧。嗯，这是什么？母亲节快乐。嗯。今天是母亲节啦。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嘞，这是什么礼物？打开看看就知道了。哦，这是你画的？对呀、你画的爱心。都，那我折的，一个我折的，一个我画的。哦，好漂亮哎！还有什么？我看看。1块钱。对的。1块钱能干嘛？买两包辣条。两包辣条，就这个吗？要不请你去吃大餐？真的？真的？你那现在去了？你这衣服好像有点老土，要不帮你改装改装？这是你堆呀、啊。对。我帮你找一找。那要不要我挑上衣，你挑裤子？妈妈，这是我选的衣服，火红火红的，就是红红火火。这是我选的绿色裤子，代表的是绿叶衬花。但是我怎么觉得有点怪怪的呀？哎，不怪不怪，就是你有点奇怪。我们挑的绝对好，要小心我们的眼光。我是你个鬼！这一件，哇，妈妈你好好看哦，我眼睛黑，觉得吗？为什么我觉得你的笑容有点诡异？这个件好看吗？没错，非常好看。我怎么觉得像是扫好看，扫大街了？像不像扫大街了？我的天啊，真的好像扫大街。妈妈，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我不相信你了，我不相信你的眼光了，最后一次，真的是最后一次机会。妈妈，你是不是感觉风格都变了？但是我感觉年轻了20岁，但是我还是觉得有点怪怪的，你不觉得吗？那是因为你发型不对。妈妈，我们两个帮你搞个发型，绝对不奇怪。是不是？真的？可不可信？可信。简简单单啊。真的很简单嘛？会不会搞得很奇怪？像我这么帅的人，怎么会搞砸？那句话怎么说的？如此普通，你为何如此自信？扎个小妹妹专属辫子。我晕了，怎么扎这样的发型？我天哪！我天哪！我天哪！我的头发还要吗？不要。你是让我给大家看笑话吗？没错。怎么这样子啊？后面还有一点点头发。不行，就扎重新扎，有点变的。好啦，为什么一边是这样子，一边是这样子的呢？你两边统一吧。怎么还是觉得怪怪的呀？我还是搞回之前的好了。不要，你就转换一下风格，不要老是穿裙子那些之类的。我知道差点什么。穿什么？给你化眼妆就绝对不会怪了。你会化吗？你知道吗？会画画的人都会化妆。画画跟化妆一样的呀。对呀、到底会不会？我小时候佩奇里面的佩奇吐口红真的超好笑。这种边边这小时候佩奇的化妆方式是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，我照镜子，我照镜子，拿镜子过来，我怎么感觉拿镜子过来，快点拿镜子。你干嘛一直笑？不好笑吗？画的小猪佩奇化妆方式太搞笑了。行吧。你不会吃东西呀、妈妈，你这嘴真的好像吃了500根辣椒。抱歉，你不要饭吃了。不是眼睛，你给我画的眉毛去干嘛？这眼睛好吗？哦，这里的。我不知道。眼睛去当眉毛画。那你干嘛不先喝乐呢？妈妈，再戴上这个帽子就绝配了。好像又可以了，这样子哦。大家觉得这个信息搞得这个好不好看？我觉得挺好看的，我决定奖励你。哎，你个头箍！哎，这个头箍，来来来，看这个，你看看，多帅！哎，好难骰子。两兄弟的家庭是怎么分工的？西西，送粮了。
乐乐都没冲，叫乐乐乐乐冲凉了，果果先冲，你先冲不行吗？果果都没冲，我为什么要冲？西西冲凉，乐乐冲，乐乐果果叫你冲，先冲先，不要，果果都还没冲呢，你先冲啊，你先冲有好处，跟你说，就是先冲的人会比较帅哦。咦，谣言。西西，你早点冲嘛，你先冲嘛，早冲的人听说会比较帅一点呢、哦。帅有什么好处？我们不要帅。跟你们说件事情哦，谁先冲的，我奖励他一块钱零花钱。嗯。我。哎，到底谁先冲？我。那你为什么要先冲？因为先冲的比较帅。那谁先冲？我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就抢了先冲啊？我打开我衣柜。怎么回事？所有故事将要发生，飘落岁月里，风吹过已静下，伤心已再还谁？你们。让眼泪已带走夜，好了，乐乐西西先冲了。好，西西有一块钱。你干嘛？你就把门锁了。真正的奇迹。你干什么？家务是怎么分工的呢？妈妈，没水喝了。没水喝，那你就煲水啊。上次都是我煲，接着乐乐。乐乐，去煲一下水啊。上次是我煲的，好不？到果果去了。啊？上次是你煲的？啊。西西，乐乐说上次是他煲的，你去煲一下水啊。是我。乐乐，果果说上次是他煲的，这你去煲一下水啊。那么啰嗦，我不是说上次是我煲的吗？是你煲的？啊。到底是谁煲的？我。那这次煲完之后，他说：“哎，我要拉屎呀，是我去煲了。”那这次你去煲行不行？太假了，哎，去去来的。西西，乐乐说上次是他煲的，上次你还在上厕所，然后就叫他煲了。没上厕所，那是我。是他说，到底是谁？到底是谁？到底是谁煲的？上次是我煲的。哎，怎么在这里干嘛？你们在这里怎么又喝起可乐来了？渴啊！渴，你不会喝水吗？没水呀、啊！没水，没水，你连渴你都不煲水？你们两个，你们那个听过那个故事吗？一个和尚挑水喝，两个和尚抬水喝，三个和尚就没水喝了。你们两个就是现在没水喝了是吧？咱两个人呢？三个人加上我。好了，我这里有三张纸条，抽到那其中一张是要烧水的啊！啊！念错了。拿起刷子。我的是你逃过一劫啦！你看西西的是小傻瓜，快去烧水，赶紧去吧，小傻瓜。去啊去啊！你干嘛一脸不服气？是你自己不得，你是自己抽到的，怪谁？去吧，去煲水啊。嗯，好，现在西西去煲水了。